这个数据是今年的数据，就是2016年的光棍节的数据。你看它，从对叫什么，不到7分钟，就它的交易额就超过了100亿人民币，就是100亿，大概10 billion 对吧？100亿人民币。6小时。啊，7分钟。7分钟，对。对，10 million。对，它7分钟就10 billion。哦，对对对，是错了，对，100亿人民币，对吧？然后6分钟、7分钟是什么概念？就是这么快？对，所以我可以跟大家讲这个是什么状态，就是说，我可以给大家描述一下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们自己也去网上我去买过，我今天没穿那件衣服啊，就是一个 Uniqlo 的夹克，我抢到了，我真抢到了。什么意思抢到？抢到就是我。因为它我可以给大家介绍为什么这个叫抢呢？啊，是不是有限制？对，不是限制，而是说，打比方说你要买那个 Uniqlo 的这件衣服，对吧？我可以给大家看，就类似于 Uniqlo 这样一件衣服，对吧？女装的一件衣服，它在双11当天呢，它现在可能149，它在双11当天它卖49，它100都没有了，可能会便宜到49块，但是呢，它只有100件。就是它每一个商品只有100件，明白，是全国只有全中国只有100件，那很少。对于所以说为什么要抢？就是它全中国只有100件这样的衣服，对吧？但是光棍节这天呢，全中国的人都在抢，就是所有的屌丝们都在抢，而且屌丝们会看到说149到49块，省了100块，对吧？这个机会真的很难得，而且这样的衣服呢，它都是品牌，它质量可能还可以，不会像说有的时候你在路边上看到它10块钱的 T 恤，你不敢买，对吧？因为你觉得那个10块钱的 T 恤可能质量不好。对。但是这样的衣服呢，你一看是那个 Uniqlo， 你会觉得可能应该不错，应该没问题，至少是一个品牌，包括 Gap， 包括很多 H&M， 他们都会有这样的折扣，是同样的概念。所以呢，但是它量有限，100件。所以大家是怎么样的状态呢？就是说，你可以现在就是在这个上面，你看有购物车，对吧？你要选了以后呢，你选中这个商品，你可以放进你的购物车，放进你的购物车以后呢，但是你需要付款，对吧？但是这个商品它的这个就是光棍节这个销售的这个怎么说？这个玄机在哪儿呢？你在就是11月11号凌晨这个0点之前，你是不能付款的，你不能买，就是你只能在0点以后才可以买。所以呢，无论你当时你的购物车里放100件商品都非常非常便宜，对吧？但是全中国的人其他人也都想买同样的衣服，因为它很便宜，它省了100块，你都放进你自己购物车里。但是呢，你平时你就是在这个12点之前，你是选不中的，你不能付款，你不能买，你必须等到。就是11月11号0点过了那个表过了以后1秒钟，然后你马上去摁你的手机，然后玩命的去付款，你才能买得到这些东西。这个时候呢，淘宝它这个时候拼的是什么呢？它要有很大的网络带宽。你看当天晚上可能有几亿的中国人都在坐在电脑跟前，都在抢，所以呢，它的电脑系统它需要非常非常的强，它才能应付得到大家这么多，因为普通情况下可能都会出现，大家都会知道，就是那个这个有点那个它有点技术化 ，DDoS 是一个网络攻击。它的这种 DDoS 网络攻击呢，就是它向同一个服务器发动可能几百万次同时的那个，就是怎么说 request 这个申请都在点击这个网站，然后这个网站就会瘫痪掉，对吧？对。所以呢，淘宝。天猫这个平台呢，等于他自己给自己造了一个 DDoS 这个机会，就是在11月11号0点的时候，中国几亿人在同时在他这个平台上去点击、去抢这样的东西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就会造成100件有几百万人在同时抢着100件衣服，你怎么样才能抢到呢？你必须得快。你必须得提前把钱存到你的支付宝里，你必须把钱提前放在你的就是天猫的这个账号里，然后呢，你这时候付款，这时候你如果像平常那样，
还要输你的银行账号，然后还要转到银行的界面再去确认。如果你这么来付款的话，肯定抢不到。对，对吧？因为就是说，因为你大家都知道，在网络购物的时候，你都会知道，你先去这个平台去放进购物车，然后你还要选你的银行卡，对吧？你需要哪张银行卡付款，怎么付款？然后你如果在这天晚上这个时间你还走这个程序的话，6分钟已经过去了。6分钟已经过去了，对啊。这你看，为什么我说你绝对不相信的6分钟就100亿的销售额呢？就是这个概念，就是这个原因也就在这里。它后来就是前10分钟以后，它的那个增长速度就会明显的降了很多很多，大家也会在抢，不同的商家也会在不同的推出更多的。就如果说这100件抢光了，这个商家觉得，哎，我今天还能卖一点，还能再赚点钱，我可以再补充100件，可能价格上可能不会有49块，可能会到89块，可能会更高一点。所以呢，在零点的时候，如果抢的话呢，你能抢到就是打折扣最高的，可能打5折，可能更高的折扣的这个产品。所以呢，你在0点的时候去抢，去天猫购物，才能够体验到中国光棍节购物的这种兴奋度，对吧？我跟你讲我自己的例子，我买的也是类似于这样的，就是 Uniqlo 的衣服，一个 jacket， hoodie， 上衣，对，上衣，对，上衣，然后这个衣服呢，怎么说？我可以给你看我当时的那个售后记录。我提前放进了购物车，然后我在0点的时候我是从手机上付款的。但是我用的是余额宝，因为余额宝是淘宝自己的一个金融服务，就是你把钱可以存进余额宝里，然后你平时可以用那个，我可以等会儿再介绍余额宝是什么内容啊。但是这个余额宝的钱是可以支持这个淘宝的这个支付的，所以你从余额宝里可以直接支付这个商品。当时我0点钟开始摁了一次没过去，显示系统繁忙，然后我就又摁了一次，然后过去了。我当时付款的时间是0.11， 11秒钟。我在0点0分11秒，我已经把这件衣服买了，我都付了款了。然后这个11秒是我抢到这件衣服的关键。如果我不是在11秒的时候抢到，如果到了1分25秒，可能就没戏了。就是这样，所以，怎么说？光棍节这天的购物的这个是要以秒来计算的，所以为什么天猫的数据你一看它也是6分钟就到100亿的？大家是在这种状态抢，你如果11秒的时候你能买到，你1分25秒你已经买不到。如果你当时去抢49块没抢到，那个已经没有了。但是你可以回到 Uniqlo 的这个主页面，你看，哎，现在还有89块钱，比那个要贵一点，对吧？但是呢，比原价还是要低一点。这个时候呢，所以为什么天猫那个数据7分钟以后还在涨呢？就是这个原因，就是它前7分钟都是最低价格的商品，就是可能打5折或者5折以下的商品。那个商品可能几分钟、几秒钟都已经没有，像这种 Uniqlo 这种品牌非常流行的品牌，包括很多其他的 Columbia 就是这种大的品牌，他们都是几秒钟就是打5折以上的这样折扣的商品，马上就会没有。但是呢，这些商家他们还很聪明，他们还会提供一些折扣没那么低的，就是他可能这件价格他给你卖129，他不会卖给你49块，149的衣服他给你卖129，他可能便宜了20块钱。但是对他来说可能还有利润，但是他还是觉得说，哎，你不要灰心，你不要丧气，你不要觉得不舒服。可能你没有买到49块的衣服，但是呢，你如果非常喜欢这件衣服的话呢，你可以买100块的衣服，也还是可以的。所以呢，它也是这样的一种消费的这样的一个安慰，对，一个安慰，包括是一个怎么说，叫营销策略，对吧？它可能让大家觉得心理上我还是便宜了一点，但是其实你要看一下，你平时去 Uniqlo 也可能买到129块的东西，只不过说商家都是这样，他不断的在打折，所以呢，他也是利用这样的机会，就是还是在营造一个怎么说打折的一个印象，让大家脑子里觉得说，哎，我今天晚上如果去抢，我真的能抢到就是5折以上的衣服，是这样的一种怎么说营销的策略，所以呢，才会造成说可能现在的中国人都在光棍节那天去抢这样的东西。